看到标题的观众应该就知道说我们今天就是为了要参与这个 Pokemon Go 的2020 Go Fest 活动。那早上呢，其实我们已经完成了参加团体战的其中一场，那还有刚刚我撒上了虚香，得到了第二个，哇，这个奖励也太丰富了吧，200颗超级球。好，这就是我们今天的活动，其实我觉得算是很丰富哦。拍摄一张 Go Snapshot 的照片啊，然后使用熏香捕捉20只草属性宝可梦、水属性宝可梦还有火属性宝可梦。哎，未知图腾出现了，而且这未知图腾也会有异色了，对不对？哎，不是，大家看到我们这个图的中间这个部分哦，其实今天蛮多异色宝可梦会出现的，蔓藤怪啊、前真鱼、龙蚁兽以及铁蚁。哎，龙蚁兽出现了，我们的地区限定的宝可梦，这 Go Fest 其实就是要来抓这种非常非常难得的，应该还会再出。喷火龙出了，哦，这个难得，这个难得。平时是也会出啊，但是一个月可能才遇到一次而已，大只的。我们之前也是在家里看到，哎，在附近竟然有喷火龙，然后骑车去到瑞丰夜市，就是因为真的是省很多糖果。哎，火一步，好棒哦！我不知道遇得到，哎，哇，不但是一步，又是它的那个进化型，如果是高 IV 的，那真的是很赚，感觉是很赚的。哎，我们已经进入水的这一个小时了，上面也来了新的通知。哎，水晶龟，哦，现在都出大只的，哎，赚，不错哎，水晶龟，果然，我就知道我还没有开图啦。哎，这个，哦，水一步，不错吧，但是 CP 好高哦。哎，那火属性的时段出了火一步，水属性的时段出了水一步，那草属性的时段是出草一步吗？这样雷一步不会生气吗？玉米汤，哦，骆驼母出现了，我们待会就有这个洗衣机骆驼母可以捕捉了，出来抢镜头了，这很符合他的形象，就是爱恶作剧的感觉，来吧，洗衣机形态骆驼母，一个。两个有耶，骆驼魔接力龟，帽子结，这下巴超大，是我的手机有 bug 吗？怎么会下巴这么大？好，19个人应该不会打不过，因为满人就20人，如果这样还打不过，那也太强了吧。好，打赢了盖欧卡，我有预感这只 CP 应该也会不错，来吧，我还没有这一只哎，2299，2351是100吧？那是不是还不错啊？是不是还不错？哈，我这个怪太严重了吧？真最后一颗哎，我这个就等它来中间好了，等它来中间，然后丢个曲球，曲球比较不容易偏。我连 Great 都没有，我连 Great 都没有。啊！我今天怎么回事啊？今天怎么回事啊？有，哎，快点 ，Yeah！ 终于，这场一定要啊，一定要给他抓到。哎，这次 CP 好像又更高了。哎，等一下，这次真的是要好好丢啊！这已经是今天第三只了。有 Great。加油！哎，他怎么没有摇？他怎么没有摇？为什么？有了，有 ，great， 有 great， 有吗？嘿，前几只没有抓到，就是为了这一只啦。有没有？而且这只 IV 好像不错。来，大家看一下，三星攻击力差一点点，不错啊，运气真的不错哎。好，我们现在已经到草属时段了，野一步出现了，还有妙蛙花，哇 ，CP 超级高，2300，不错吧？
我们先前有一个好像是春暖花开的活动，那个时候就有抓过妙蛙花了。伊布好像没有耶，还是说之前有进化？耶、yeah! ！开图开图开图。对，以前只有冰伊布，没有夜伊布。哎，我们佩哥，我们佩哥邀请我们参加团体战，跟他打这个搬运小将。刚好我还没有。好，这是我第一场和好友一起参与的远距团体战。加油加油！天哪，这个真的是秒杀啦，这个我们应该第一只都不会死，就直接大招放下去就直接GG了。太快了啦，太快了啦！应该对，就是搬运小将，因为不是五星头目啦，就看起来会比较不那么特别一点，就是一般的小头目。哎，开图见了，不错不错，谢谢刘佩的邀请。好，我们的 Go Fast 2020 Let's Go 就在今天在这个地方完全解完了，我们就一个一个来开奖吧，应该会有特别的吧。喷火龙，有喷火龙的话，下面会不会就是水箭龟跟妙蛙花？水箭龟真的是跟大家讲的一样，就是御三家，妙蛙花出现啦！太好了太好了，我们刚刚在野外抓到都零星耶，原路杀。但是很遗憾没有开到色尾的，这边有机会可以遇到异色的。终于解完了，最后的总奖励10000经验值、10000星辰跟2个幸运蛋。我们来统整一下，我们今天抓到的宝可梦有没有刚刚好有碰到完美 IV 的呢？有欸，哇，我今天遇到了一只完美 IV 值的未知图腾欸，我完全没有料想到，我今天竟然遇得到，没有异色的，但是有 IV 100。接下来是对战主题的宝可梦，有原路杀、迷你龙、波克基斯这些对战能力非常非常优秀的那些宝可梦，在这段期间都会大量出没。来了来了，对战主题的开始了，大家可以看到那个原本下的那个雨啊，现在变成了头目的 logo 了。哎，迷你龙出现了。不错欸，我也没有高 IV 值的快龙欸，又是迷你龙，连出迷你龙，转转转转转，哦，出现了，我还没有的泥巴鱼，这只是合众的，我也会想要抓加乐的绿色的哈，对呀、啊，我想说这个颜色怎么特别不一样，我开到。蓝色纹路的猫又斩啦，是不是有一点点像是我们的音速小子索尼克啊？蓝色的刺刺的感觉，好漂亮的颜色哦！我原先是没有预期的，原先是没有预期的。我竟然也有欧洲的一天。今天的第一只色纹，异色猫又斩，有了。可是 CP 值有点低 ，CP 值有点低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有异色就是棒，有异色就是棒。哦，在这现在我们来挑战头目的话，会有星星沙子跟经验值的加倍吗？而且是三倍，我还不来打。有有有有有，一起打一起打，经验三倍，有有七个人七个人七个人。好，时间已经差不多四分之一，那对方的血量已经被我们打掉半条以上，这一场就像是刚刚所预估的轻轻松松了。好，来我们来出一个异色的古拉多好吧。我真的出一只，我随便讲的啦。对我这么好，我没有心理准备啊。哦，猫咪还吓一跳，对不起泡芙。这个是金色的，对不对？金色，然后有点偏绿色。我出异色固拉多了。对对对，分欧气给各位，分欧气给各位。希望各位也可以团体战都遇到异色。异色的是捕获率是100%。好了，随便丢，随便丢。对，这场随便丢，不用锁圈了吧？呀，三倍经验值，异色固拉多 ，IV 怎么样 ？IV 怎么样？哎，三星的，不错吧？不错吧？我的宝可梦队伍也是越来越多，可以派出场的战力了哎。
好，时间来到了我们现在六点，已经进到了我们好友主题的时段，将会有皮卡丘、伊布、胖丁、吉利蛋、玛丽露跟滚滚蝙蝠，那这一些全部都有机会来按到我们的异色的。我除了这个波克基斯，我还没有的，不是波克基斯啊，波克基谷。我开到异色玛丽露啊，不错吧？啊，不错哎，在我们结束直播之前还有舒服。三只，啊，玛丽露还是三星的，各位看到了没有？阿芬，你跟老爹是朋友吗？是啊。哇！哎呀，这不是来了吗？哎，表上的都没有出，这边的都没有出，上面的都没有出，可是出了一堆不是我们预期会得到的。Great。一分钟两只，那、啊、这个是怎样？有了，没有摇，直接给我，不错啦，不错啦。哎呀，这个是怎样？这个，他是来干嘛的啊？这个，最后来看一下我们总成绩啦。我们异色呢，今天点到了四只猫幼崽，当然 IV 不好啦，这只很棒哦，很好看。第二只是我们的固拉多，传说团体战的异色固拉多，而且它是三星的。再接下来是我们的玛丽露，也是三星的。在最后一只呢，就是我们刚刚点到的吉利蛋，但它其实三个能力值，这个攻击力、防御力、HP 都是偏低啊，稍微有点可惜一点。我来看一下队长对它有什么评价。啊，对他没有任何评价哎，对他没有任何评价哎，那他真的是很平庸哎，队长对他无话可说哎。好，那高 IV 值的刚刚印象很深刻哦。我们今天点到了一只未知图腾 G， 这只是我们 IV 值三项能力值都是满的。那接下来是刘佩邀请我们来打这只搬运小将，他 IV 还不错哎，谢谢刘佩，谢谢刘佩。那再来就是盖欧卡啦，很不错很不错，我觉得这个应该是96对不对，应该是96附近。嗯，荣以兽也有一只三星的烛光灵。今天我就先到这边告一段落，先休息啦。大家觉得我们这集直播还算有趣的话，帮我们在底下留言按赞分享订阅这张小铃铛，我们下集影片再见，拜拜。